不要生气，快看我的眼睛，红红你的心情，我逗你开心。随着我笑起，摸摸你的良心，长大的占有欲，慢慢的足印。我觉得最好吃的一道菜，但是它的菜不只是一样东西哦，有长豆，有雷迪饼哥，还有茄子。我觉得它这个做很下功夫嘞，不是这样单单的炒。可能我有做过，我知道那个长豆要拿去要煸一下，然后茄子也是要煸一下，油煸啊，配起来还有别的 sauce 放在一起，我不知道是什么 sauce 啊，但是非常好吃。让我笑起，摸摸你的良心，长大的占有欲，慢慢。难得在这个新的一年呢，来到这个 Penang Culture 来试他们Lat One 的这个新的菜谱，5个人才100多块哦。是5道菜，适合4到5个人吃，120块，然后还有25%的 discount 咯。有这个老虎虾，有这个菜，有这个鱼，阿三鱼，阿三鱼，还有一个牛肉啊，它叫什么 beef？不是河流啦，放心。不过最重要是这个 Penang Culture 是清真的哦，是哈拉的，不过要注意安全距离，8个人。OK， 谢谢。你不要生气，快看我的眼睛，红红你的心情，我逗你开心。丰富资讯，把握时机，958城市频道。